各位观众好，我是台湾日报社长李木通。今天我们圆桌论坛的题目是今年的股市行情啊。大家知道最近石油涨价涨得很厉害啊，让股市大跌啊。但是石油的价格一下来，股市马上又升上去了，所以股市就是好像在做这个 roller coaster 一会儿高一会儿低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来谈一谈今年的股市啊。那我们很高兴请到华尔街证券公司的财务长Kyle林先生啊。李社长你好。林先生你好啊。各位观众你好，我是 Kyle， 华尔街证券财务长。今天很高兴来到这个台湾日报的这个经济论坛，这个跟各位观众讨论一下这个美国经济的这个走势跟那个2011年那个股票的这个市场大概的走向。开哦，咱来先来讲这个今年美国的这个经济情形。你想美国经济今年什么款？因为咱美国基本上自2年前2年前这个金融meltdown， 然后进入 recession， 然后从联邦政府这个大量的公共那个预算，然后再加上联储会的6000亿的那个货币宽松政策，那个然后长期的低利率的策略刺激了这个整个这个经济的 recovery， 然后在经过这1年半的 recovery， 现在进入2011年，根据各项指数经济指数来看，我觉得我们美国2011年走进2011年，经济还是继续slow recovery， 然后但是有一个特征就是房市还是低迷，然后可能还带着一个包袱，就是高的失业率这样子。那上个月那个联储会主席有一个报告他也有提到，就是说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说通膨因为国债issue这么多，是不是通货膨胀会开始out of control？ 但是经过那个他的联储会的这个2011到2012这个长期的这个 projection， 他的报告讲的就是说 inflation 还是 under control， 然后那个失业率会逐渐的come down。所以今年应该不会升利息因为假如 inflation under control， 利息就不会升。那今年你房市还是不看好对，今年房市可能还是低迷，因为 shadow inventory 银行收到的那些 inventory 到现在可能都还在慢慢消化。还在消化。现在美国的失业率差不多是9%。那你认为今年失业率会不会再降一点呢？我想应该会，因为从这几个礼拜一些经济的数据显示这个像今天是Jobs Claim Initial Jobs Claim Number 首次低于40万以下。两年半来最低。对。那当然失业率是显现的最慢，就是在经济 recovery 里面，在经济复苏里面是最后才会，因为在 recession 的时候，一个公司是不是大的公司第一个一定生意差了，所以他就先 lay off 人，然后裁员缩减，甚至关掉工厂，所以就会变成 recession， 然后他 cut 了 cost， 但是到了联邦，因为做了这么多 cut interest rate 还有这宽松的货币政策，所以大的公司 issue 的 corporate bond， 它借钱也很便宜低利率嘛。所以这样子在经济的 recovery 的时候，它
它就开始像去年 S&P 500的所有的公司都爆出很亮丽的那个earning 嘛，所以这些公司这2年来，经过这一段的 recovery， 他们 balance sheet 都赚很多 cash， 所以为什么我说失业率一定是最后？他开始赚了很多 cash， 他就开始想到要长远投资了，我要开始把这个 cash 拿来第一个可能当初 cut 了 dividend， 现在增加 dividend， 然后另一方面他可能就开始又扩充产能，因为生意又开始好了，然后就会再开始 hire 人，所以这个 process 就是这样，好像一个 cycle 一样。对。然后所以失业率一定是显现在最后才会起来一般的公司，他宁愿先请一些临时工，来代替，然后看一看，真的经济已经起来了，他才真正才会还有的这个正式的工人。OK， 那最近油涨得很厉害哦，你认为油价会不会影响到今年的经济呢？这是一个就是所谓的经济 recovery 里面的一个很危险的一个变数，很不确定的一个炸弹一样，就是说希望就是说这个中东政治不稳定这个危机能很快的解决，然后让这个油价慢慢，因为其实真正中国现在因为也通货膨胀很严重，所以他们这一阵子一直提高利率，希望能紧缩银根，然后把中国的经济降温。那中国跟印度这几年油价攀升，其实就是因为中国跟印度需求大增。那如果他们cool down一点，那照理说油价应该维持在80块是一个80块到90块是一个合理的一个价位。OK， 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刚刚谈的通膨嘛，那通货膨胀不止在美国了在中国更厉害，然后现在变成差不多全世界的问题。这也是不是也是一个不确定的因素？是，就是去年这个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世界粮价都大幅攀升。对。因为其实也跟气候变其实跟气候，所以这都是一些就是股市就是这样子，在它面对的是我们看的一个经济数据然后由联邦政府设计各种刺激经济的计划，但是有很多潜在的不定因素会去影响它这样。对，就是长期来看是看好，但是这中间会有一些干扰，对，像油价或通货膨胀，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国债去年欧洲几个国家他们说欧洲4国那个国债太高但是现在呢看起来日本也是很高，然后美国也是很高你认为这些这么高的国债的话也会不会也是会影响股市？当然有一派的说法就是说，因为美国一直 print， 美元一直 print， 那个联储会用又准备6000亿的2次货币宽松政策，那是不是会让美元大贬？但是你把它一调查起来，欧洲更严重日本也很严重，大陆其实也是国债也这么多，所以到最后大家 fly to quality， 最后觉得还是美国最安全，所以又流回来美国这样子。所以我想主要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如果美国能这个慢慢的经济 recovery， 然后把失业率降下来，这个很多问题一切都会解决掉这样。好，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儿再继续。